接下来游泳行程就由我小赖慢慢跟各位介绍，就等到了。那么整个航程当中啊，最危险的地方就是在上下船。那请各位嘉宾呢，待会在上下船的时候，请各位嘉宾一定要记住，我们在上下船的时候，千万不要着急，一定要等我船长把船放正后呢，再来进行上下船的动作。那以及船上的救生设备、救生衣都在我们船舱内的椅垫底下，里头有大小六十斤合格的救生衣，一定要让各位嘉宾知道它摆放的位置。 那这个还有呢，在记下我们今天所搭乘的这一艘船，我们这艘船叫做大顺一号，大小的大顺利的顺，大顺一号。待会我们带各位嘉宾呢到我们不同的景点去游玩，所以呢还将要回到这艘船的船上，千万不要上错船啊！大小的大顺利的顺，大顺一号。那我们待会呢就等待我们其他两艘船只啊，他们出发的时候，我们就跟他后面来进行我们今天游湖的行程。 那我们刚刚所上船这个位置呢，就是日月潭当地的水社码头啊。水国的水，社会的社，水社码头。那水社码头是日月潭最早最大的一座码头，这里是开始的。那以前日月潭要乘船游湖都是由水社码头来上下船，是日月潭当地呢最主要的水陆交通的运输站，船只流量最大的地方。而且各位嘉宾可以看一下，右手边这里有很多的饭店，那这个饭店的部分啊，当时在921战的时候呢，这里也受创了相当严重，只有中间比较白色这两栋饭店没有倒之外啊，大部分的饭店呢都是在921战过后怎么重新新建造，然后现在建造起来的。所以这个地方当时呢也是受创了相当的重创。 而且呢，这个饭店只有三个字可以来使用，还有说的日本酒店。但是不是这间最贵，我们再往它的后方看，它的后方还有一栋有个外观金色的墙，我们台湾版的帆船饭店叫做日月行馆。
东坡的成尾高有73公尺，然后最后再来15公斤的黄金金额，再去包覆起来的黄金船尾，啊，造价就2000多万，在之前打造的时候，而且它标榜它里面的卫浴设备相当的棒，还有金马桶啊，金莲桶。如果有机会可以去住看看，这间饭店就只有4个字了哦，住一个晚上，因为呢它最贵的房价高达总统套房高达32万，哦，住一个晚上哦。如果有机会住的时候，必须要睡在那个床上，然后睡在浴缸上、浴巾缸上有不一样的感受。来，接着我们现在来从主角来慢慢这个转这个东南亚。那今天各位嘉宾来到日本啊，就是要来稍微带各位嘉宾来认识一下日本。那其实日韩呢，它分为2个团，一个团是日韩，一个团是越韩。那目前呢，我们现在哈，从慢慢了解得到这个位置呢，是最适合来介绍本地乐团的啊，是最适合来介绍本地乐团。好，我们首先可以前往船身的左手边，来跟各位看一下，船身的左手边看出去就是个比较宽阔、比较大的水面啊，所以我们船身的左手边呢，就是日韩的部分啊，日韩的部分，它是以一个不规则的菱形形状，也就是形成起来的水面。船身的左手边是日韩。而我们往我们船身的右手边看呢，右手边的水域就没有那么宽阔哦，可以看得出来，整个是个狭长型的感觉。往右前方一直直直看进去，然后右手边就属于越南的部分啊。